recently visited Ching Lotus Spa to get what I thought would be a nice, normal, relaxing foot massage, but I had earlier gotten some fire cupping where I was told that I have internal body dampness in Chinese medicine, and so the spa's resident kung fu master attempted to fix what he diagnosed as underlying issues with my liver and spleen via what turned into a very intense full body massage. None of this is FDA approved, and do not rely on this for medical advice, so make of it what you will, but it was a very interesting experience nonetheless. But first, thanks to Shulong Khan for sponsoring this video. Shulong Khan is a famous hot pot chain from China with over 700 branches there that recently opened its first locations in the United States. Now, if you're not familiar with hot pot, it's an incredibly delicious dining format where you put raw ingredients like meat, vegetables, or fish into a boiling broth and eat directly as they're cooked. It can be quite spicy, so be warned, but at Shulong Khan, it's always amazingly delicious. I've eaten there several times, and it's honestly some of the most authentic hot pot I've ever had in America. Plus, the restaurant itself is among the most beautiful Chinese restaurants I've ever been to. It's also just a really fun dining experience because you can customize your hot pot with a variety of ingredients and delicious dipping sauces, and choose from different levels of spiciness as you make your own soup base. Personally, I'm not a huge spice eater, so I like the non-spicy mushroom broth. And with so many different ingredients to choose from, everyone gets to eat exactly what they want. Shulong Khan is also an official partner of the Brooklyn Nets, the NBA team based in New York City. I actually recently got to attend their launch event at Barclays Center, where I got to watch the game between the Brooklyn Nets and Orlando Magic live from the best seats in the house while eating some Shulong Khan hot pot. Now back to the video. I use the slipper or the shoe all the time. Don't just step on it. Okay. Well, the floor is very cold. Yeah, hot. All right. That's why you get a shi chi. Okay. Yeah. I got you, Oh, 江苏省和山东所特有的别的地方都不产这个石头。哇哦，就是石头本身很特别，非常特别。你别的地方不产这个。行，放到这个上面。我的脚特别敏感。没事，你这双脚到我手里已经是六千个以上的脚了。我做过五六千个脚。好好好，今天就是你来这感受一下，就是说我做脚的功力。好，大师傅了，大师傅。好，你做我做脚的一个功力哈。腿上有三阳，这条筋。 肾经，这条是肝经，你的肝脏，如果不太舒服，我的肝，这个是脾经，就是说胃和脾的互为表里，把这个固体的食物磨成粉末状和液体状就靠这个。你估计肝经，你看，你通过按摩脚能感觉出来我的消化能力怎么样？是的，我的每一个动作其实推的都是你的经脉，这条经是胃经。 就是我在推你的经的时候，其实我就大致知道你的一个健康状况。哇哦，哇哦！所以你的肝胆可能是有点小状况。小状，我的肝，肝和胆经，肝经和胆经。没想到，这条是膀胱经，你看膀胱经。我的膀胱怎么样？膀胱的还要看这个位置，这个地方是跟膀胱有关系的，这个地方。 这个地方有点痒，这个地方还可以，人体呢有三个全息的地方，对，脚是一个方向，还有手，给他尽量稍微不用太，对，可以，很好，按完其实是很舒服的，很舒服的，对，你需要痛才能舒服，是他懂的，他就说明对中国文化比较了解，疼者不痛啊。 我做过很多次按摩，这个是我的发觉，它需要有一点点痛才。它这个痛感就是 reflexology。 哦，这个是我的膀胱了，哎呦！刚才就是说左腿反映出你的肝胆这两个经有点小状况，因为一碰你以后，你这个就不行了，你看。 我推上去的这就肝经，这个是肝经，你看，说明你的肝
还是有点小状况，打，有点靠小状况，这个肝经刚刚，我的肝，哎呀，我的肝了，你的肝，我的肝。接下来是脾经，看看脾的运化怎么样哈，能不能吃下去看胃，能不能磨把它磨成粉末状，西湖啊，说明你就是脾经和这个肝经这两个经还是有点小状况。我的肝和脾和脾还有胆这三个位置可能是什么？脾是就是这是胃吧，这是人的胃。脾呢是帮助你把固体食物黏磨成粉末以及糊糊状的东西。哦，是不是肠那个？它就是磨你的，就是这是比如说你的胃壁，它就那样天天就要把你吸收的固体食物全部给你磨成粉状。这个为什么中国人懂这么多关于这个的知识？中国人。有一本书叫《黄帝内经》，《黄帝内经》是在2000多年。中医和西医的区别在什么地方呢？西医的基石是尸体解剖，中医的基础是活体解剖。中国人所理解的这种经络、十二经脉、七经八脉，它其实是人体的一个气道，看不见摸不着，但是它通过内功修炼，它是能感受到的。中国人的气功，你知道吗？气功，我听说过，但是。我不太了解，就是你们只知道印度的瑜伽对，但是中国的这个气功和瑜伽其实是一回事，就是在那个年代印度产生了拳托和瑜伽，中国产生了中医和气功，对，这就是印度文明和中国文明在那个时代里面产生的东西都差不多，这个这个很舒服，就这个位置是你的心脏的位置，心脏。如果说你心脏，你不要摸太重啊。我不按摩，因为我按你，就是我要重的话你会有反应，轻的话你不会有反应。你看，重一点，重一点你会有反应。确实有反应。对。你可不可以？如果按那个心脏的地方太重，导致了什么？像《Kill Bill》那个电影一样，就是一个啾啾啾啾啾，然后把我的血脉就好人死了。不会。不会，因为什么呢？按摩师就是在刺激你这个对应点的时候呢，是跟你交流的，是看着你的反应的。你一痛，我其实就马上就软，就是因为他不是说我不看你，我根本不知道你的反应。其实我在按摩的时候，我是知道你的反应的。但是在理论上，这个是做得到吗？这个能做得到，这个能做得到。如果就像电击一样，比如说我持续的这个。不松开的时候，你就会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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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太可怕了！所以你现在就感觉到，其实，中医其实是比西医高一个层次的医学。你承认吗？对，他根本不需要什么借助于任何仪器，他就知道你的内在是一个什么样的变化。反正我在你的手下，我不能不承认。我一旦不承认，你就啪，我就死。我是不知道了什么样的道理能让我的脚的某一个地方连到我的肝。其实是中国古人不断总结出来的。比如说我现在这个点是经过有前人总结出来，它对应的是你的这个心脏。这个点它确实是一个穴位。这个地方叫大敦穴，这个地方是对应的是头。如果你头部不舒服的话，我这个穴位一沁上去以后，啪嗒就打到你头上了。就这个位置，这是大敦穴。你能按这个让我的头？对，有反应。你看，就这个地方。对呀，很神奇啊。That's weird, man. It's like some kind of magic going on here. 这个地方也对应着你的大脑，就这个位置。对啊，你还没有说，我已经感觉到了。对。That's crazy! Oh my god! 这两个地方对应的是你的眼睛。It feels so good though. 很舒服。肝脏的问题跟疲劳有关系，还有跟饮酒有关系。饮酒。还有就是和就是说吃这个。动物的内脏都有关系，但是就是你现在这个肝胆的这个问题呢，对，不是特别严重，
不是说这是什么地方，这个就是刚才我们的这个哎，干净的区域。干净还有一个原因是啥呢，就是要少吃凉的东西。这么敏感，少吃凉的，因为你吃凉的以后受风寒以后，你的肝胆经马上会收缩，就是你们这个美国人偏冷，喜欢喝冷水，然后呢这个冷的东西呢对肝胆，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好的，喝冰水很爽，没问题，刚运动之后，你就是说在身体热量足够的前提下，是要喝凉水进行中和。当你比如说你天寒地冻的时候，你就不能一直喝凉水。我这样揉完你以后，你会走路会很轻松的，你一会下楼的时候你就轻松。我希望是这样的，肯定是这样，我希望是值得的。你看现在就这样，整个通过这个揉摸以后呢，把你的整个胆经和肝经，你看我这是带力量的，看见没有，你看上去没力量，你看什么叶罗，对刚才我们发现这地方不舒服，然后在这个热湿环境当中，这个就变成重点，然后放到你这个穴位，这个地方叫三阴交，是人体非常重要的一个穴位，尤其对女同志嘛，比男同志更为重要。每个月来例假疼痛的话，这个穴位很管用。然后就通过今天这个给你按摩，就是你的，就是肝经和脾经就得到调理了。就给你疏导了。太好了。就你这点小问题，基本上就那个了。你都我的所有的问题都能从我的脚底下感觉出来，但是大致不能说100%，但是90%以上是能感受到的。90%以上，100%的话还需要做背，比如我做你的背，我压了你背，我基本上就知道你是什么，都了解身体的什么，对，什么状况，因为我是有内功基础的，所以说我按摩你的时候，你能感觉到我点穴这个环节。对呀、对吧，你就能感觉很精准，对吧，我怕这是竹山里。哦shit 哎呀，这个是只有一个懂内功的人才能，对，否则的话他点不到你这么准确感啊。这个穴位是脚底下最重要，叫涌泉穴，这个是杀人的穴位，就在这里。Do you ever see Kill Bill? No.Great movie. I know. But there's one scene in it where they like do like a five-finger death strike on the guy's heart, and he takes 5 steps and he passes out dead. 给你展示了一下中国那种传统技艺哈。Oh yeah, so good. So good. Oh my god. 你这些按摩技术是在哪里学的？我22岁就会这个技能。22岁、后来我读医学院是在理论上认识了这个东西。但是你读那个医学之前，你这个我就会了，已经会了。我16岁修炼内功嘛。就什么意思，就是说你碰到我以后，我会弹出去，你把你弹出去。你来打我呢，你弄我的脚一个地方我就死了。我都不管说你怎么样了，我都是内功来的。这都是内功。你 twisted like a pretzel。再给你拉拉筋，你光知道李小龙对吧？来，对，往前走。一说李小龙我就怕了。交叉起来。Oh God。OK。放松点，你放松哈。放松。闭上眼睛，非常。
爱。Don't worry. 放松。 Okay. Look nervous. What's going to happen to me? I thought this was supposed to be a foot massage. Oh my god. Holy s***. This is all the inner work, right? Yes, yes, yes. Let other people do this, you feel it. But why would these places be... This is the blood. Blood? Blood is very strange. This guy, by the way, is built like an NFL linebacker. Like physically, he's like a. 啪就就就就身体的任何部位都能打击你，就你比如你拳过来，啪我就迎上去你了，嘣一下。自学的吗？还是？不，有。跟老师学的，跟老师学的。中国的这种真功夫都是传承的，一代一代，叫口传心授，不留文字的，就是你就是在书上看的都不是真功夫，很厉害。这个就是武术的一种，气功，哇，还有太极拳，我都怕了，就展示那个怕。太极里，我今天学到了一个新的，意识到了一种新的东西，新的意识，新的对，新的态度，新的知识，太谢谢您了。